啊。我自己考的吧？看到。有些没给哦。可以看一下吗？可以看一下，好，谢谢。对。无我咧，看我这个是。啊，你第一届来的？第一届啊，我第一次来啊。啊？头拄只？哎，可以了。有5个。5个哦。哎。疫情这么严重，只不过寄住在这里，我也又来抽来，现在挂。开手机啊。好了，坐好，不要讲话哈，不要讲话，好不好？好，资料哈，资料抄一抄。没有，我一直住在这里，我住在这边2个多疫情那个的时候，我就没有办法回去啊。我就暂住在这里啊。等疫情结束我就回去了啊，因为要跨区嘛，我不敢跨区啊。你刚刚也看到了啊，住哪里？对不对？我是住5岁这里。本所接获民众检举，声称该处晚上有群聚打麻将，并且有争吵声。警方到场了解之后，疑似有一对男女疑似诈赌，并被赌场负责人当场发现，并控制其行动。本案赌博及妨碍自由等刑事部分已请侦办，5人群聚违反传染病防治法部分，函请相关单位裁处。